拿回去的话，有煮得放着，给它涂上。今天第一个收获。这个也是有肉的。你看那个角落，这个角落，这个角落，是不是有一只？你看这个位置，你看有没有看到它的大钳子？那可以卡在那了。出来，出来，快点！哦。这样子扯，这样子扯，好像，哇，出来了，哇，一只青蟹，它个头好像也还行吧，应该也就2两、2、3两。别动哦，这只可以带走，你看，公的。
了，你看，泡